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同在。这一期呢，我们继续来分享撒母耳记上的第17章。上一期节目呢，我们分享了歌利亚的出现。那么当扫罗作王与非利士人作战的时候，在两军对战的情况下，对方的兵营里走出了一个2米多的一个高大健壮的战士，这个人就是歌利亚。从他身上的铠甲到他手中的兵器，对于以色列人来说，这是极大的震慑。虽然圣经中这是歌利亚第一次出现，但是我相信在以往的征战中，应该是有人听说过或者就见到过歌利亚。因为在后来大卫请缨出战的时候，从扫罗对歌利亚的评价证明扫罗对于歌利亚还是有一些了解的，所以也就是说歌利亚在当时的情况下应该也算是小有名气的。那么面对这样的一个人出来骂阵，以色列的军队是没有办法的。所以今天呢，我们接着上一期的分享来和大家聊一聊撒母耳记上第17章的第12节到第29节。那么经文是有一些长的，那么我们读一段再跟大家分享一段，按照这样的方式。首先我们来看撒母耳记上第17章的第12节。我们今天手上拿的是新译本，如果您手上是和合本，大家可以对照着看一下。第12节，大卫是犹大伯利恒的以法他人耶西的儿子。耶西有8个儿子，在扫罗的日子，耶西已经年纪老迈了。耶西的3个大儿子跟随了扫罗去作战，去了作战的这3个儿子名字是长子以利亚，次子亚比拿达，三子沙马。大卫是最小的。那3个年长的都跟随扫罗去了。大卫有时离开扫罗，回到伯利恒牧放他父亲的羊群。那非利士人每天早晚都进前来站着骂阵，一连有40天之久。有一天，耶西对他的儿子大卫说，你拿的10斤烘了的谷子和这10个饼去给你的哥哥们，你要跑到营里去给你的哥哥们，又拿着10块乳酪去给他们的千夫长，看看你的哥哥们平安不平安，把他们的家书带回来。扫罗和大卫的哥哥们以及以色列众人都在以拉谷与非利士人作战。那么在12节之前写的是两军对立，那么从12节开始，好像镜头一转，这边呢大卫出场了。我们知道这并不是大卫的第一次亮相，大卫呢在之前已经在扫罗的军队里成为了扫罗身边的人。因为那个时候扫罗已经断断续续的出现了这种精神恍惚的症状。那么圣经记载，当神的灵离开扫罗之后，那么扫罗就被魔鬼攻击。扫罗被魔鬼攻击，扫罗这个人整个的精神状态就很差。那么扫罗的臣仆呢，就给扫罗出了个主意，说呢，耶西的儿子大卫善于弹琴，那么只要他在你旁边弹琴，你的病就能够好。所以就把大卫找了来。那么大卫在扫罗身边弹琴，大卫的心情就非常的舒畅，他的病也就好了。那么根据第12节中的记载，我们可以看到或者可以分析的是，扫罗这段时间的病情是断断续续的，时好时坏。那么有可能就是扫罗情绪不稳定的时候，就把大卫找来。扫罗情绪稳定的时候呢，就放大卫走，可能是这样的情况。但是我们知道旧约圣经其实有2个版本，一个版本是希伯来文所记载的版本，
另一个版本是用通用的希腊文所记载的版本。我们通常管通用希腊文所记载的旧约的版本叫做70士译本。那么在70士译本中，那么大卫回到家里边帮他父亲放羊这一段实际上是没有的。也就是说呢，在通用希腊文的版本旧约圣经中，大卫进入扫罗的军队以后就没有再离开过。那么今天我们看到的希伯来文所记载的旧约圣经，那么大卫有时离开军营，就解释了为什么40天，也就是歌利亚在阵前骂阵了40天，竟然没有人敢应战，直到大卫回来的时候才有人应战。这样呢，看上去逻辑上就比较合理了。然而呢，希腊文版本所记载的旧约圣经中间没有这一段，所以呢，感觉也是合理的。也就是大卫一直就在扫罗的军队里，当非利士人出来骂阵的时候，大卫就上前出战，战胜了歌利亚。所以呢，不管是哪个版本，其实呢都是没有问题的。既然我们今天所看到的是希伯来文所记载的旧约圣经版本，那么我们就按这样的版本来跟大家分享。那么也就是说，歌利亚出来骂阵的时候，刚好大卫不在，所以说歌利亚才骂了40天。其实也很难想象，一个人在阵前骂了40天，竟然没有人敢应战。那么这40天，两个军队就一直相对着这么安营住着，日子是怎么过的呢？其实这个是很让人疑问的一件事情。难道是每天都列阵吗？还是每天以色列人都高挂免战牌呢？如果是高挂免战牌的话，歌利亚在这边骂阵也没用。如果是每天都列阵的话，一连40天的列阵，最后呢，每天都是灰头土脸的回来，这也是让人觉得很难理解的一件事情。但不管怎么说吧，圣经怎么记载，我们就暂且怎样的去相信。歌利亚的确是一个让人惧怕的勇士，那么以色列这边的人呢，也确实没有人敢出来跟他迎战。那么这个时候圣经呢就记载了大卫在这个时候从家乡前往军队。其实从17节中我们看到，其实耶西的父亲还是很会做人的，不仅让大卫呢给他哥哥们送去好吃的，而且还拿出一部分东西给他的千夫长送礼。所以说耶西这个人呢，人情世故方面呢做的还是相当不错的。大卫的父亲耶西也指示大卫，你此去的目的就是看你的哥哥们是不是平安，然后呢把你哥哥们给家里边所带的书信拿回来。那么这个也证明耶西的家庭在当时来说应该是相当不错的。我们知道当时的那个年代其实识字率是不高的，很多的家庭完全都是不识字不会写字的。那么耶西的家庭来讲，这样来看应该全家人都是认字的，说明呢他们家在当时过得也是相当不错的。所以有的时候大家也不要觉得大卫就是一个放羊的娃娃，觉得他好像是没有什么文化知识，其实不然。耶西虽然整个家族来说不能说是富甲一方，但是呢也是非常殷实的，而且呢全家人都是识字的。所以在日后的大卫在成为国王之后，才能做诗人，给我们留下很多美好的诗篇。虽然大卫在家族中一直是被轻看的，但是我们看到整个家庭来说，对于大卫的教育方面还是很重视的。接下来我们看20节，大卫清早起来，把羊群投给一个看守的人，就照着耶西所吩咐他的，带着食物去了。他来到军营的时候，军队正在出去列阵。
呐喊助阵，以色列人和非利士人都摆列阵势，相互对峙。大卫把身上的东西留在看守物件的人手中，跑到战阵上去，向他的哥哥们问安。大卫正与他们说话的时候，那个讨战的人就是加特的非利士人，名叫歌利亚，从非利士人阵中上来。他说的又是同样的那些话，大卫都听见了。所有的以色列人一见那人，就都从他前面逃跑，非常害怕。以色列人彼此说：这个上来的人你们看见了吗？他上来是要向以色列人骂阵的，如果有人能击杀他，王必赏赐他大财富，把自己的女儿给他做妻子，并且使他的父家在以色列人中免纳税，免服役。大卫问站在他旁边的人说：如果有人击杀这个非利士人，去除以色列人的耻辱，那人会得到怎样的对待呢？这未受割礼的非利士人是谁呢？竟敢向永活的神的军队骂阵。于是民众用以上的那些话回答他：如果有人能杀了他，那人必得这样的对待。其实这一段中我们可以看到，似乎以色列的军队和非利士的军队还都是出来列阵的，但是每次一列阵的时候，这个非利士人歌利亚一出来，以色列人就惧怕。如此的循环往复，真的是让人很绝望的一件事情。所以扫罗在这里发话了。扫罗说，如果有人能够把那个人打败，那么我肯定要大大的赏赐他，不仅呢要给他金银财宝，还要把自己的女儿嫁给他做妻子，并且呢他的整个全家在往后的日子都不必交税了，而且不必服兵役了。常言道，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啊，这样的赏赐显然对于每一个人来说，这都是不得了的一件事情。那么在军队中的这些个战士，有哪个不想做王的女婿呢？有谁不想娶扫罗的女儿呢？有谁不想要王所赐的巨额的金银财宝呢？随便哪一条对于人来说，这都是极大的诱惑。可是一连40天过去了，竟然真的就没有人敢应战。这说明什么呢？是人不想吗？还是真的做不到呢？所以这就让我们想起了这个世界上其实随时都有可能出现机会。但是呢，人有了机会的时候，你是不是能够把握，是不是能够抓住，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以色列人中没有人可以有什么抱怨的。王不是不给你们机会，机会就在眼前，而且这个诱惑是巨大的。你们只要出去跟那个人对战，把他打败，你就可以得到如此丰厚的奖赏。但是没有人能够做得到，也没有人敢出去。我们接下来从28节开始看。大卫与那些人说话的时候，他的大哥以利亚听见了，就向大卫发怒说：你为什么下到这里来呢？在旷野的那几只羊，你托给了谁呢？我知道你的骄傲和你心里的恶意，你下来是要看打仗。大卫说：我现在做了什么事呢？不是只说了一句话吗？大卫离开了他的哥哥，转向另一个人问同样的问题，民众还是用先前的话回答他。其实这一段蛮有意思的。大卫来到两军阵前，看到这样的情况，他肯定就四下打听到底是怎么回事。肯定就有人把之前这段时间的故事就讲给了大卫听，同时大卫还听说
如果打败那个非利士人，会得到如此的奖赏。那么正在大卫跟别人谈话的时候呢，他的哥哥就看见了这件事情。他的哥哥显然对大卫的态度是极其恶劣的。那么我们在这里根本没有看出来讲亲兄弟两个人相互之间的这种多日不见，这种寒暄照顾啊。他的哥哥并没有跟大卫说，两军阵前很危险，你赶快回去吧。反而面对大卫的时候，他却说，你下到这里干什么呢？你的羊看好了吗？我知道你的骄傲和你心中的恶意。这是什么意思？显然他的哥哥是知道大卫有一点本事的。那我们知道之前撒母耳在膏立大卫的时候，是当着他所有哥哥的面，也就是说撒母耳膏立大卫这件事情他的哥哥都知道的。显然他的哥哥是不服气的，因为他的这几个哥哥都是人高马大，非常的健壮，所以他们看不起大卫。那么我们在圣经中看到过很多这种家族里边都是大的欺负小的，这会让我们想起约瑟。约瑟也是那一堆哥哥们都欺负他。在这里呢，大卫也是受到了他的哥哥的霸凌。但是呢，他哥哥提的两个问题就是，我知道你是骄傲的，而且你心中有恶意的。那么大卫真的有恶意吗？显然大卫是没有恶意的，这个我们都知道。而看上去他的哥哥才是有恶意的那个人。所以在这里边给我们留下的伏笔就是，其实他的哥哥看待大卫的时候，是把大卫看成了一个竞争的对手，对于他而言是一种威胁。因为在之后大卫对扫罗谈话的时候，大卫提到过他一个人就能打败过狮子和熊。显然这些事情他的哥哥也是知道的。他的哥哥们知道大卫的本事，知道大卫比他们都厉害，所以呢，他的哥哥才能说出这样的话。所以很有意思的是，主角的登场竟然是这样的一种方式。大卫的父亲只把大卫看成是一个跑腿的，一个送货的，一个打探消息的人，而他的哥哥只把大卫当成是一个要挑战自己，对自己有威胁的人，要处处提防的人。所以大卫的童年应该是不快乐的，从小呢被父亲看不起，长大了之后呢被哥哥们看不起，被他的家人所看不起。但是强者从来都不抱怨环境，正是这样的环境练就了大卫如此坚毅的性格和他一身的本领。接下来大卫的表现会让人眼前一亮。今天呢我们就分享这么多，后续的内容呢我们下期节目再和大家分享。同在，我们下期见。